好的主播，各位观众，积水蔓延，整条巷道淹过脚踝，几乎快到小腿，不少一楼住家通通遭殃，因为雨势相当大，低洼地区立刻积水，直接淹进住家客厅，民众赶紧用本机将水舀出家里。带你来听一段稍早访问。昨天三点下雨，开始暴雨，然后三点抽水机没在抽，四点才开始在抽，这样子啊，水线来不及。淹过这个门槛进去了，在三四年前的时候，它也是淹过一次。水势最高淹到将近18公分，大约有30户受灾民众。今天凌晨3点多，台南降下大雨，导致永康区中华路一处巷弄立刻积水淹过脚踝。当地里长赶快通报相关单位，封锁现场，启动抽水机组，甚至还出动沙包，要尽快降低灾情。水势之所以淹得这么严重，初步怀疑是因为附近正在进行区域排水工程，影响宣泄，水才会不断积淹，无法排出。